这是喝奶油麦芽汁，这里只卖奶油麦芽汁吗？那吃的是在吃在别的地方？哇，这是在凯特吗？好像是哎，帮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吃的就算了，不吃了。不吃吗？我很饿，可是要排排这样子就很，对啊、感觉很那个哎。可以买这个，啊，买这个也是要排队，还是要这个？他们有这是什么啊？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下午茶套餐吧。哦，这个可能要预约。收付开始，收付终了。这样看起来还能收付。要等多久？我们可能要排队，然后问他这个有没有。那我们先想好，如果没有要吃什么，随便。没有的话，吃刚刚的餐吧。或许我们刚才其实可以不用排队，就是我因为我们没有要点那个，其实我们应该要直接跟他讲，他要把我们带到旁边去，然后再把我们带进来，我们就不用在那边排那个队了。哦，我懂你的意思了，直接点这个的话，我们这样就不用排队了。这里好粉哦，这是什么恩布里居的那个恩布里居风格的地方吗？我想上厕所，我可以上厕所。不知道哎，会不会进不来？很拘谨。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庞。今天呢，我们来到了东京的哈利波特影城。其实我对哈利波特这个东西有一点兴趣都没有，我呢单纯就是想来吃它这里的东西，所以前面我们就快速的走马看花一下，就赶快进来这里了。本来呢就想随便点一个它那个什么四大学院的风格餐吧，或者它那个甜点，不是有个猫头鹰的一个蛋糕吗？不过呢，在我们结账的时候，我看到它有一个下午茶 set， 所以我们现在就决定来吃这个了。我们还被带到了一个正中间很粉的一个空间。是恩布里居开的吗？好可怕哦！它就是固定的一个英式下午茶，所以到时候会有一个三层的一个架子，然后就有一些咸食啊，一些甜点，然后饮料。它的饮料啊，这个一开始这个茶、啊、好像就只有一杯，你第二杯以后呢，他说看这个 drink menu， 而这里面没有这个茶的样子，就是这个茶 ，Colomania。Colomania 不知道什么东西，所以它那个可能就只有一杯而已。然后如果你还要再喝别的东西的话呢，上面这里是可以无限加点的啊，不过它这里是限时90分钟。然后下面这种酒类的话呢，就都要钱，差不多就这样子。继续啊，讲完了，刚好讲完了。它这个只到晚上7:30，它那个最终售付是到晚上7:30，可是它的那个闭园时间不一定，今天是比较晚，今天好像听说开到10:00。所以就算你晚一点6-7点来吃，也还来得及。欸，可是他会不会其实是看那个 每天开园时间来决定？有可能。7:30加90分钟，这样就9:00了。也有可能是看那个开园时间，他留一个小时让你走出去。哇哦，蓝色的茶呢？虽然他说这是什么什么茶，但我听不懂。不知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他这个应该是蝶豆花了，因为他给我们那个柠檬汁柠檬片，让你展现你的魔法。那不就跟那个？你说哆啦 A 梦？对啊，他是科学，那边是科学，是科学，那边是科学，这里是魔法。那它是应该变紫色吧？柠檬汁下去应该是变紫色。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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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给。变了哦。这应该是糖吧？那是不是应该放多一点？它会冒气泡？好像没有，它应该只是装饰吧。Lemon ice， 柠檬汁，完全没味道啊！哇，它是纯蝶豆花吧？就是不是什么东西加蝶豆花，是纯蝶豆花。嗯，难怪要点别的饮料。它就是一个香香的茶吧？嗯，花茶吧，花泡热水。司康，是吗？他刚才讲司康吗？对啊，他说司康。反正英式下午茶一定是司康了。现在两个司康给你，他这里一个人6500哎，你要心怀感激的吃哦。真的，是呢，我根本吃不起，我根本只是想吃汉堡，1100的。我也没想吃个汉堡而已啊，早知道把你丢在外面就好。真的，你可以说你要把我丢在外面，我会一个人默默去外面。奶油，这应该是酸奶油吧？无盐奶油，基本没味道那种。那这个是什么？蓝莓。它蓝莓是红色的。你说这是蓝莓？这个颜色是蓝莓。那个烫烫的茶我喝不了，是不是要把柠檬片加进去，或者把那个糖加进去，让它融到光味才会有甜味？应该是。我刚喝就觉得是热的茶。
热的水。没有其他感想。有某种香味啦。穷人舌头喝不出差别。英国人也是蛮闲的耶，他们一天要花90分钟在吃下午茶。因为也不能说人家闲，这是人家有钱人，有钱人当然闲啦。穷人谁喝这种东西？真的。糖我直接吃比较好吃，金品糖。会想在这边吃这个人都是什么心态啊？有钱人吧，跟你一样。也不是这样讲，就是说这个下午茶，在电影里面是谁吃的？当然不理智。烦，你说的有道理，瞬间。在他那个menu上面是不是写恩布里居的那个下午茶？英国药材。哎，真的是，Professor Embridge。ソーセージロール、ローストビーフとレフォールのカナペ、西のサンドイッチでございます。こちらにはエンブリッジ先生の大好きな子猫をモチーフにしたレアチーズモンブラン、ハリーの大好物のトミスパイ。グラスの中でケーキのように仕立てたトライフル、ニワトコの花とレモンのムースでございます。上段にはアンブリッジ先生が針に刻み込んだメッセージを載せたバストックブラウニー、金のスニッチシューでございます。金のスニッチは飛んでいかないようにお気をつけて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ませ。はい。それではごゆっくりどうぞ。はい。好可爱哦！他说不要让金看子跑走哎。完蛋了，我们吃了恩布里居的下午茶。他这他有血啦，那个他那个外面盖那个一定有血。真的是恩布里居。Professor Umbridge。好讨厌。Afternoon tea。先拍照。那这个是英式下午茶塔，就是三层的那个。刚才讲一大堆，可是我没仔细听。反正就是正常的下午茶，就是什么三明治啊。派呀、啊，然后这还有一个什么牛肉的什么的，然后第二层的话就开始吃甜点。我刚才没仔细听，他刚才说一个恩布里居的什么？这个恩布里居最喜欢的，为什么？是因为长得可爱吗？这是他猫吧？是吗？这猫脸啊，他是有养猫吗？他没有养猫，但是他很喜欢猫。那就是他喜欢的猫吧？然后这个，啊，还有这是一个那个小小巴菲的那个感觉。这我记得，他说这是他让哈利写在手上的那个，我不会再说谎。然后还有个金探子是吗？金探子说不要让他跑走。哎呀，这个其实整个看起来还是蛮厉害的啦。然后正常来说呢，因为它是下面咸食，上面甜点嘛，所以都从下面开始吃。好啦，6500其实也还好啦，它正常一个餐饮就3000。好贵哎、欸！不是跟你，我绝对不会来。这是南瓜汤吗？应该是吧，我还以为这是、我还以为这是什么蛋挞。我不喜欢。会啊，很好喝。它的饮料是浓密厚白，应该要多喝一点。可是光那个茶我都不知道喝不喝完。不一定要喝完，他不喝完他也可以叫啊。也是。牛肉面包。在哪儿呢？我的饮料帮华华是可以的。他优雅的让人家吃下午茶，他应该给个铃铛啊。那应该有个铃铛可以铃铃铃。真的，哎，恩布吕居哎。恩布吕居叫怎么叫人？恩布吕居，他应该一个抬手，然后马上一大人走，嘿，怎么了 ？Professor。这个某种派吗？会不会是那个、午餐肉？他写什么？这应该是什么？是 sausage 鸡肉卤吗？火腿肉卤，火腿卷。应该是。你哪一天回去啊？后天。你明天去哪里玩？干嘛？没班哦。我没有，我有班，我就随便我们。不知道。想不到。去元素买衣服吧。我觉得我们今天目的已经达成，我们家可以直接走了。这个影片就够了。后半段呢？我们还有一个飞机。咖啡色是一样的吗？是两个，三个应该都不一样吧？是吗？我不知道哎，也可能一样，感觉是一样。你
头发自己弄的吗？没有。所以你今天才去弄的？没有啊，之前的包包拆掉而已啊。嗯，发饰怎么装的、啊？那就是一个地雷系的一个蝴蝶结、啊。哦，它只是放上去而已、啊。嗯。好像有点多哎，这个东西真的一餐就够。我觉得好多、哦。这个怎么拿呢？他三个人部分，但三个人也不能放一个吧？三个人多一个板子啊。刚刚其实单数也行。可以啊，你就是去外面啊。我一个人就是去外面啊，就是不要跟进来，坐在旁边啊。嗯哼。这个猫。恩布里最喜欢的猫咪。恩布里最喜欢猫咪的蒙布朗。嗯。恩布里这么有人气吗？对啊，我觉得它的周边好多，而且居然还有一个它的特别下午茶，好莫名啊。但怎么样也应该是龙恩他妈妈做的下午茶。然后就很平民，要有点平民呢。对，然后只卖3000块，大家都点那个。他的东西应该是放在冰箱卖的那一种吧，包好的。真的？我不再说谎。这是巧克力吧？巧克力蛋糕。好可爱。它是上面还有那个莓果奶油，就这个，这要直接把它挖起来。哎呀，我挖到你金探子的翅膀了，还你。后面这也是恩布里去养的猫吗？有可能哦。他要养猫吗？还是他只是单纯就喜欢收集猫的照片？其实我有点忘记了哎。这个金探子应该是感觉是泡芙，泡芙，那皮很光滑的泡芙。跑出来了，等下跑快一点哦！跑快一点，跑慢的要付钱哦。你要追加吗？不追。大概就五点四吧。他应该也只问饮料吧？感觉只有饮料能追加。你以为还要再来一盘？结账是坐在这边加的结吗？还是要去那里？好像坐在这边。哦，小姐，我们也是恩布里居的。我不要，我不想当，我很讨厌他。我们去外面买个啤酒就可以走了。拜吗？你猜多少钱？1、2、3，不用猜了。你怎么知道？我已经知道价格了，6000我一个人，好贵。如果他我吃掉了一件袍子。如果他这个今天人数多一点，就是外面的地方坐的话，我就会觉得6500不贵了。哦，那外面多的是位置，而且6500的话，我们刚刚甚至可以吃2个学院餐。但是我们是13000，我们可以吃4个。4个学院全包了。最后再来喝一杯奶油啤酒。哦，其实我有收集这个杯子啊。那个 USA 的，它也是有一个塑胶杯嘛，然后有一个金属的那个，我也有。印象中这个跟那个 USA 不太一样，是它的那个弧度 ，USA 好像就是一个直筒状的那一种。OK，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啊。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跟分享。想看更多小庞在日本的游戏影片呢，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会不会录到我啊？会。